笑，妈妈笑，啊，妈妈笑，啊，妈妈笑，妈妈笑。妈妈大，妈妈笑，妈妈笑。不要再成绩有比例的。好，送成绩。没错，乖，妈妈笑，妈妈笑，乖。开慢一点。妹妹啊，妹妹。他们有反应。有，再记得把按。哦。好，站起来，让看医生。他是有什么病例？好，慢慢笑。慢慢笑。好，慢慢的摇。好，走。加克萨干嘛？阿妈笑。好，走，看医生。谢谢啊，好。跟我放喺呢個款，好唔好？本起事故系罗姓驾驶于台南市北区西门路4段65巷口施工倾倒沥青后，忘记将后车斗放下，直至行至本所辖北区西门路4段1巷口时，撞到民车路桥后，才发现忘记将后车斗放下。本起事故造成路桥损坏及交通号志管线破损。本起事故现场无人伤亡。本所获报后，立即派员至现场处理交通事故及交通疏导。